葡萄牙在世界杯0-1不敌摩洛哥，队长斯朗拿度女友佐珍娜赛后批评葡萄牙主帅费兰道山道士做错决定。他在社交平台发文表示，说这位教练做错决定了，永远不要低估全球最佳球员，自己的最强武器。人生总是充满各种课题，今天他们不是输了，而是上了一堂。最后都不忘表达对男朋友的爱，说他们欣赏斯朗。然而费兰道山道士在赛后记者会表示，自己并不后悔这个排阵，说这一套阵容在对瑞士时表现很好，而斯朗是个好球员。斯朗在他们有需要时落场，山道士还表示不觉得围绕斯朗发生的一切影响到球队，说他们是一支十分团结的球队。